其实不是，我今天是有一点像，我觉得我自己很像一个 circus 马戏团，那一开场都会有一个人要出来讲话，而且是陈之春从台上出场，对不对？我像今天在场有很多很多的公主，所以我自己的造型我就设定了比较配好，紫色系，就是以一种女王登场的造型。那如果加上 Roger 是一定是国王了，因为今天你是这一场活动的总召集人，请到了这么多厉害的达人老师，对今天晚上的活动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期许？其实我跟 Fashion Guy 合作做这个美妆的评审长已经很多届了。那在今年其实 Fashion Guy 有很大的转变，那因为他们的几个老板是有托付我，叫我在开场的时候呢，他说帮他们致意一下，谢谢大家，欢迎大家的光临。那 Fashion Guy 呢，在今年其实做了一个比较大的转变。大家都知道，他们以前都是只有针对美妆来做一些品鉴也好，或者一些分享也好。但是今年做了一个比较大的改变，是他们变成了女性的入口网站。意思也就是说，从头到脚。是从里到外，除了美妆之外，只要跟女生有关的，只要跟美丽这件事情有关的呢，都包含在里面了。所以我们也拭目以待，我们也希望能够为台湾的美妆的环境里面能够带来更多的好看的东西跟新鲜的东西。其实不只是美妆，就像 Rock 老师刚讲的，所有人，而且我觉得不只是女人，就是男人女人大人小孩，从里到外，从外而内，所有关于美丽、健康、快乐的东西，只要是能够让人变美丽，无论是心情也好，无论是外在也好，都欢迎大家加入这个美丽。是的，那今天晚上所有精彩的活动呢，都是由这个 Roger 老师一手策划的哦。帮忙。对对对，那接下来我们先请 Roger 老师就我们的引言人位置，再次掌声给我们的。